管前面是地雷阵还是万丈深渊，我将勇往直前，义无反顾，鞠躬尽瘁，死而后已。至于我本人，除了我确实是在埋头苦干的工作以外，我没有什么优点。只要我活着还有一口气，我就要为人民鞠躬尽瘁，死而后已。我对于这个改革的进展还是满意的，因此我认为本届政府实现了他对全国人民、全国人民代表大会所做出的诺言。我只希望在我卸任以后，全国人民能说一句，他是一个清官，不是贪官，我就很满意了。如果他们再看开一点，说朱镕基还是办了一点实事，哎呀，我就谢天谢地啊。女士们、先生们，下午好。九届全国人大四次会议今天下午举行最后一场记者招待会，也是最重要的一场记者招待会。我们十分高兴地邀请朱镕基总理同采访大会的中外记者见面，并且回答大家的关心的问题。现在请朱镕基总理先讲话。我不想占用大家提问题的宝贵时间，请大家直接提问题，谢谢。总理您好，我是新华社记者任卫东。我们注意到您在这次会议的报告中提出，近期要继续实施积极的财政政策，请问您如何看待中国现在的财政赤字问题？如果再连续几年增发国债的话，财政风险会不会逐渐加大？会不会出现通货膨胀？谢谢。1997年亚洲发生了金融危机，中国也面临着很大的困难。一个是外贸出口的大幅度的下降，1997年中国的出口增长了20%，到1998年，中国的出口变成了零增长，以至于负增长。中国的中小金融机构都发生了一些危机，或者说挤兑。中国的国有企业1000万职工下岗，因为需求不足、开工不足，工业和农业的主要产品的生产能力都供过于求。但是面临着这么大的困难，究竟采取什么对策呢？但是有各种各样的建议，比方说中国的人民币应该贬值以促进出口，也有另外一种主意，应该把国有资产给卖了，就可以度过这个危机。但是中央、国务院果断地做出了采取积极的财政政策和稳健的货币政策的决定，这个决定执行3年以来，事实证明是正确的。为什么说它是正确的呢？因为当时的历史条件是中国的人财物都不缺乏。财，我指的是银行的人民群众的储蓄存款很多，但是由于工业加工的生产能力的过剩，
已经没有任何有效益的项目可以把银行的存款贷出去，但是银行还得照付利息。如果这些国有银行的资金不能动用起来，那么国家财政就是很沉重的负担。因此我们采取由国家财政向银行发行国债的形式把银行的资金动用起来，而另一方面我们国有企业的生产能力严重的过剩，只有进行建设发展才能够把这些过剩的生产能力利用起来。但人是大量的职工下岗，所以在这种情况底下，我们采取三年发了国债3600亿的情况底下，搞了15000亿的基础设施建设，那么把整个的国民经济都带动了，都带活了，现在的成绩是非常的明显的。首先，这些资金都是投入基础设施建设，那么这三年我们修建了17万公里的公路，其中1万公里是高速公路，1万公里的新建改建和电气化的铁路，1万公里长江的几千公里的大堤都达到了防洪的标准，所以现在1998年的洪水我们已经不害怕了。那各种基础各个城市的基础设施建设，包括污水的处理、环境的改善、全国的生态和环境保护，都得到了很大的改善，这个效益大家看的是很明显的。其次呢，这个建设基础设施建设启动了工业的生产，那么是国有企业3年实现了摆脱了困境，增加了税收，这和他们自己的利润，这反过头来国家财政的收入就大大的增加了。所以我们从去年，也就是说实行这个积极的财政第3年，我们已经看到了这个效果，就是拉动国民经济的生产的结果，使得财政收入大大的增加。去年的财政收入全国是13880亿，比1999年增收了1960亿，跨了很大一个台阶，是我们能够还债。是的，中国的财政赤字是增加了，还增加的比较多，但是所有的这个赤字都是用于基础设施建设，我们有能力使这个国债能够得到3倍的偿还，我认为没有任何风险。去年我跟美国的前财政部长若宾先生在新疆见面，我就问他，我说现在中国实行稳健的实行这个积极的财政政策，你有什么意见？他说你现在国债的余额是多少？我说12000亿，这就包括了过去历年借的国债12000亿，还没有还本的，占我们的国民生产总值的14%。他很干脆，没有任何威胁，你连20%大家公认的警戒线你还差得很远呢。当然我并不是因为他说了这个话就放心了，我是从去年的实践就是说财政收入一年增加1960亿，我手里有钱，真金白银都回来了，因此我放心了。这次人大代会、人民代表大会通过我们国务院今年再发1500亿国债，用于现有项目的建设和西部地区的大开发的新建项目。我估计
明年可能还需要再发1500亿。我估计经过这两年以后，现有的项目都完成，西部地区的大开发已经初具规模，今后由于国有企业的良性循环、财政税收的增加、社会资金的渠道的开通，我相信今后不需要再发这么多国债，也许就不需要再发这种建设性的国债了。咱们等着瞧吧。但是我也有另外一种担心，如果你少发国债的话，啊，现在老百姓一听说要发国债啊，半夜就起来在银行前面排队，一个上午就卖光了。我担心将来不发国债的话，老百姓对我们会有意见了。当然这个道理也很简单，现在银行储蓄的利息啊，一年期的只有2.25%啊，那么国债三年期的是2.87%啊，五年期的是3.07%啊，有点差别。顺便我讲一句，虽然发行国债，银行的储蓄并没有减少，在征收了利息所得税以后，依然还在增加。可见中国人民啊，对我们啊还是有信心的。谢谢。My name is Markus Gartner. I'm writing for Germany's financial newspaper Handelsblatt. Mr. Prime Minister, after my observation, there is a growing number of references in China to possible political reforms. One of the aides of state president Jiang Zemin was quoted yesterday in a Hong Kong paper saying we need political reforms, maybe starting in the party. I remember 2 weeks ago the German defense minister Scharping was in Beijing, and afterwards he talked to German journalists and he said that in his conversation with state president Jiang Zemin they talked about the role of the party. And also I hear from senior members of the state administration that they are very closely studying the transformation process of Eastern European former socialist parties into social democratic parties. So the question is, do we have political reforms in China around the corner? And if yes, where would they start? In the party? With the constitution? 中国的政治改革一直在进行，而且还在继续的进行，但是我们的政治改革也绝对不会抄袭西方的模式，也就是说实行政党的轮流坐庄或者是两院制。我们党内的各种制度要进行改革，包括干部组织人事制度要改革，我们的国家机关、我们的政权机关也都需要改革。因此不存在谁先谁后的问题。谢谢。我是日本 NHK 的记者叫北川。我想就日本历史教科书问题提一个问题。日本已经对历史教科书进行了一些修改，您如何看待教科书的修改？另外教科书问题会不会给日中关系以及日中高层领导互换立场等带来影响？您怎么评价现在的日中关系？谢谢。你的中文说得很好，可是我听不懂。Your Chinese is very... 不要你翻译这个。我的意思，你把他的中文跟我再讲一遍好不好？他就说那个日本的教科书问题，对于已经经过了修改，但是你对这些修改有什么样的看法？教科书问题对于日中关系，对于两国高层领导的互访，是否会带来什么影响？对于目前的日中关系，您作何评价？我想
中日之间的关系在1998年江泽民主席访问日本的时候共同确定了这一种致力于和平和发展的合作伙伴关系，友好合作伙伴关系，中日两国之间的关系大大的改善了。去年我访问日本的时候，也根据江泽民主席的所提出来的以史为鉴、面向未来的精神，和日本的政府领导人进行了友好的谈判，并且我也向各界人士做了一些征信释宜的工作。我认为目前中日两国的关系的主流是很好的。关于教科书的问题，并不仅是中日两国之间的问题，它是日本和整个亚洲有关国家和亚洲人民的问题。如果否认日本的军国主义者发动侵略战争这个历史事实，歪曲历史，那不但是伤害了中国人民的感情，是伤害了全亚洲人民的感情。这些教科书是要由日本政府和日本的文部省来审定的，因此日本政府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要对这些东西加以修改。不能够以观点言论的自由来推卸这个责任。我也知道，也听说已经做了一些修改，但是根据亚洲各国人民的反应，这种修改是不够的。我认为这并不是谁要去干涉日本的内政，而是关系到日本人民和亚洲包括中国的人民能不能世世代代友好下去的问题，也是关系日本人民的利益的问题。当然我并不认为这个问题会影响中日两国之间的来往，包括高层的来往。我在此重申，我邀请森喜朗首相今年访问中国，去年我应他的邀请，实际上我是应小渊惠三前首相的邀请就要访问日本，可惜他已经逝世了，我们表示悼念。后来是森喜朗首相邀请我访问了日本，我觉得我跟日本人民有很好的沟通，我至今还难以忘记。因此我重申欢迎和邀请森喜朗首相访问中国。谢谢。你好总理，我是中国中央电视台的记者。刚才您提到了政治体制改革，我想接下来问一个相关的问题。大家都知道本届政府任期期间呢，在政府机构改革和职能转变方面取得了重大的进展。您在这一次的十五计划纲要报告里边又提出要进一步的实行政企分开，切实转变政府的职能。那么我想请问总理，您对于到目前为止政府机构改革和职能转变方面哪些进展您比较满意，哪些方面您不太满意，哪些方面准备着力推进？谢谢。我认为本届政府的机构改革是成功的。那么从1998年以后，我们很短的时间就实现了把国务院系统的机关干部从33000人减到16000多人，也就是说减了一半，没有发生任何的动荡。那么我们现在我们的省市的政府机关也是按照同样的比例进行了精简。那么今年我们又确定对于市县的机构按20%的比例来进行精简，所有编外人员一律辞退。我想这些政府机构的改革对于提高政府的效率和职能的转变是有很大的好处的。我可以说现在我能讲的是国务院的政府机构的效率有很大的提高。
当然我也有不满意的地方，就是我们政府机构的职能的转变没有完成，而且我们的干部习惯于计划经济体制下的工作，政府工作对于在社会主义市场经济条件下的政府的职能还不十分清楚，因此做了一些他不应该做的事情，我把这个叫做他的角色错位。因此我们还在进行改革，去年我们已经把十个国家局，这十个国家局相当于过去的十个国家的部，工业部，我们撤销了九个，改革了一个，那么这是很大的变化。同时我们还要对一些应该适应社会主义市场经济要求的部门需要加强，比方说国家工商管理局，还有国家技术质量监督局和国家进出口检验检疫局，这些部门我们要加强，要升格，也就是说他们是原来是副部级的单位，现在要变成正部级的单位。当然政府职能的转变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需要时间，我们将继续努力。谢谢。俄罗斯的报道记者布里瓦洛夫，今年下半年上海五国要举行第一次总理级的会谈，请问中国对上海五国经贸合作的前途有何评论？它对中国的西部开发会起什么作用？谢谢。我试试看，我听不太懂啊。我想五国会议的上海峰会将继续过去的成果，进一步来发展它的成果，通过首脑之间的交流，我想这个成果会有进一步的发展。当然西部地区大开发是中国的第十个五年计划开始的一个重要的政策，那么首脑会议，五国首脑会议一定会讨论这个问题，并将采取措施促进我们之间的合作。谢谢。Thank you. Premier Zhu, at the closing session of the NPC, which just ended, there were quite a few no votes and abstentions on the working report to the Supreme Court, as well as the chief prosecutor's report. Do you agree that this kind of response from NPC delegates reflects a lack of confidence in the government's ability to deal with corruption? Thank you. 我对于今天的表决的结果既感到内心的沉重，也感到还是高兴，比去年的情况还是好啊，三分之二的多数通过这两个报告，这完全反映人民群众对于我们的工作，包括我们国务院的工作，还是不满意。我们一定会根据这个表决的结果更加警醒我们自己，来改善我们的政法工作、反贪污的工作。但是我认为这并不表示人民群众对我们丧失信心，人民群众是信任我们的。 Thank you。 我是香港星岛日报的记者。总理，不久前您提到将新聘请香港的金融专家担任中国人民银行的副行长，请问总理是否已经物色人选？除了中央银行和证监会，其他的部门会否也有相同的计划？这种安排会否引起内地一些其他的官员的不满？您对来自海外的专才有何要求和期望？谢谢。当前世界的竞争是人才的竞争，因此我们中央决定要从海外我们的留学生，从香港、澳门、台湾充分的吸收和利用人才，来加强我们在全世界的竞争能力。
引进这些人才的重点是我们开放程度越来越大，竞争越来越激烈的部门，比如说银行、证券、保险等等行业，以及国有的大型企业的领导管理层，更需要引进这些人才。香港证监会的副主席查史美伦女士来担任中国证监会的副主席，这仅仅是一个开始，我们还会继续的实行这个政策。当然我现在并没有固定的人选，我希望听取各界也包括你对我提出意见，我们能够充分的考虑比较。谢谢。谢谢总理先生，我是新加坡联合早报的周瑞鹏。我想问的问题是关于 NMD 跟 TMD。 我们知道中国强烈跟坚决反对美国发展 NMD 和将台湾纳入 TMD， 但是呢，我听专家说美国太强了，谁也拿他没办法，如果他一意孤行的话。我想利用今天的机会请问总理先生，如果美国做这两件事的话，中国会怎么办？谢谢。你这个问题我一句话很难回答，是不是可以容许我谈一谈中美关系的问题呢？我想这也是大家所关心的。布什总统上任以来，新政府换了新人，我们都不很熟悉，有的还不认识，因此中美关系的磨合还需要一个过程。我们从华盛顿得到了很多的消息信息，我们非常认真的研读和仔细的解析，我们有时候感到这些信息有些矛盾，我们需要澄清，我们也得到了那一方面的使我们满意的澄清。有些问题我们感觉到是误会，需要沟通，我们也进行了有效的沟通。那么钱基琛副总理即将访问美国，也就是我们在高层次的沟通，那么我也收到了Power 国务卿的来信。我要郑重地告诉大家，江泽民主席和布什总统之间的信息渠道是畅通的，他们保持了密切的联系。我们得到的直接的信息是布什总统重视中美关系，认为这种关系有助于构筑21世纪，而且他希望和江泽民主席一道共同促进中美两国关系的稳定健康的发展。我们明确地被告知，美国将坚持一个中国的政策，继续履行美国对于三个中美联合公报的承诺。关于我们两国存在的分歧，布什总统也表示将会通过平等、互相尊重、协商的方式来解决我们之间存在的问题。他也相信台湾问题将会得到妥善的解决。当然我们也有分歧，比方说新政府的一些高级人士认为，中美双方所确定的面向21世纪的建设性的战略伙伴关系是不对的，应该改为
竞争对手的关系，但是他们也认为竞争对手不一定是敌人，所以我认为这个问题还需要沟通，关键是怎么理解战略伙伴关系。我们所讲的战略就是一个长期稳定的意思，中国的外交政策从来是不结盟也不针对第三者。至于伙伴关系呢，与竞争对手它并不是矛盾的，在当前和平与发展是主题经济全球化的这个进程中间，我们国与国之间既有竞争也有合作。我很高兴地听到鲍威尔先生讲中美虽然是竞争对手，但是在贸易方面我们还是伙伴，而且他也认为在其他领域我们也应该进行合作，因此我看这个分歧不算太大。我记得1998年我在伦敦开会的时候，开亚欧会议的时候，我与前总统老布什先生见面的时候，他第一句话就问我，你们中国的私有化搞得怎么样了，顺利吗？我当时吃了一惊，我说布什先生，我说中国不搞私有化，我们搞的是股份化，那股份制是公有制实现公有制的多种形式之一啊。他说哎，不管你怎么说，反正我们两个人都认为这么做就行啊。所以我觉得他说的也很对啊，这个是不是可以叫以总共识各自表说啊。我赞成布什总统说的，中美两国的友好合作关系有利于构筑21世纪。我也相信中美两国16亿人民之间的长期稳定的友好合作关系一定会有利于全世界60亿人民之间的和平发展繁荣稳定。我们很高兴布什总统接受了江泽民主席的邀请，将要在今年10月20号在上海召开的 APEC 最高首脑这个首脑会晤的邀请，同时也访问北京。我相信这是我们相互沟通的一个大好的机会。那么现在可以回到 NMB 了，那么中国的立场是明确的，我们反对，我们多次的明确的向美国表明了我们的态度。我们也知道布什总统表示会和中国进行协商。Frédéric Bobin from the French daily Le Monde, 法国《世界报》。Mr. Prime Minister, there is currently a hot issue, a hot debate in China about the stock market. Some people warn against market casino, others fear the risk of crash. So could you tell us a few words about the Chinese government midterm policy? Is there, for example, any timing regarding the merger of A shares and B shares? Merger of Shanghai and Shenzhen markets. There is another hot debate about the delisting of companies which are badly run. So far, there has been no delisting. Will it happen? Are you ready to take harsh action against such companies? Thank you. 关于中国股市有各种各样的看法，那这不是说明中国有言论自由吗？
因此我对中国的股市的状况不会做任何的评论。我们的既定的方针就是要加强股市的法治规范、监管自律。最近中国证监会对于 B 股的改革，是我们一次对股市整顿和改革的一个新的尝试。它的目的就是要利用中国目前居民的手中拥有近800亿美元的外汇，为他们开辟一个新的投资的渠道。同时我们也希望这样能够吸引更多的外国投资者来投资于 B 股，来促进 B 股的发展。至于 A 股和 B 股是不是会合并，证监会没有谈到这个问题，我也没有排除他们合并的可能，大家再看吧。但是我想总是会要有一个相当长的时间吧。至于上市公司的整顿，就是股票市场加强监管的一个核心的问题，我想证监会，中国的证监会正在采取各种的措施来加强这一方面的工作。摘牌肯定是他们考虑的一个措施。谢谢。我是人民日报记者朱总理。现在社会上对收入分配问题意见比较强烈，您在十五计划纲要的报告中也提出要规范社会分配秩序，防止收入差距过分扩大。那么请问总理，您对当前收入差距问题是怎么看待的？政府准备采取哪些有力的措施调节收入分配？谢谢。收入分配差距过大的问题值得我们认真的注意，但是我认为它目前还没有达到严重的地步。中国1999年的调查根据国际惯例所计算的基尼系数是0.39，也就是说接近于国际认为的警戒线的水平。但是我认为由于下面的一些原因，问题还没有那么严重。第一，是因为历史的原因，城乡的差距、收入的差距是很大的。那么农民由于目前粮食的相对过剩，粮价的下跌，收入主要是讲主产区的农民的收入在下降。那么这个问题中央国务院非常的重视，已经把增加农民的收入的问题作为当前经济工作的首要任务放在突出的位置。我们将出台一系列的措施来解决这个问题。第二，是城市居民中由于国有企业的改革还没有完成，下岗和失业的职工还比较多，因此在职的职工与下岗失业职工的收入的差距也越来越大。这个问题我们将通过完善和建立一个规范的社会保障体系和改进再就业的工作来解决这个问题。第三，是由于某些行业或者产业它的历史的原因或者是垄断的优势使它的收入过高。我可以讲一个顺口溜啊，就哪些行业的收入过高呢？叫做银行加证保，就是银行、证券、保险啊，这三个行业。两电加一草，两电就是电力 power 和电讯 communication， 加一草就是烟草。第三句话呢，
石油加石化，就中国石油天然气公司和中国石油化工公司。第四句话呢，在那里扫地的拉的也不少。我们即将对这些垄断的行业，包括电力、电信、铁路、民航进行体制改革，消除他们的垄断的地位。当然我们还会通过税制的手段来缩小收入的差距，比方说我们的个人的所得税制最多的应该交45%的税，也就是他的收入的一半应该交给国家。在这些方面我们执行的还不很好，今后要更好的改进和依法征收这个税收。总之三句话值得注意：尚不严重，正在解决。谢谢。Richard Bestick, Sky News. Prime Minister, do you genuinely believe that it was a lone madman with two bags of fireworks that destroyed a school? And are you worried that your association, the association of your name with claims like that, and with the crackdown on Falun Gong, will distract international attention away from your economic reforms?我对于在江西旺仔的小学所发生的爆炸的事件，我的心情感到很沉重。我要向牺牲者表示沉痛的哀悼，对于他们的家属表示慰问。发生这样一个事情，特别是发生在江泽民主席对于这一种爆炸事件多次的批示的情况底下，国务院没有尽到他的责任，我感到心情沉重，应该进行检讨。在爆炸事件发生以后，江西省的省长立即从北京赶回江西进行善后的处理，公安部也派出了专家调查组对于这个爆炸的情况进行了调查，他们正式的调查结果的报告就是像我前几天已经向报界宣布的那样。在我讲话以后，我知道海外的新闻界、海内外的新闻界，包括香港，都认为这一次爆炸是由于学校生产炮竹所引起的，不同意我的看法。因此我亲自要求公安部长贾春万部长再派遣了一个6人的专家的调查组到江西去进行微服私访。他们回来以后给我的报告说，他们发现了一些线索，比方说这个学校在1999年曾经用勤工俭学的名义让学生对炮竹进行这个擦引信的工作，曾经做过这个样，但是在去年萍乡的花炮炮竹案爆炸以后，他们都停止了这种活动。另外我们在现场也没有找到生产或者装配这种花炮的证据，没有。今天我并不需要在这里跟对于这件事情有怀疑的中外记者来进行辩论。我认为不管事实如何，国务院和我本人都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也就是说对于中央和江泽民主席的指示我执行的不力，
但是我也相信，不管怎么样，历史是不能隐瞒的，我们将继续调查这件事情，使它能够水落石出。但是目前我们没有证据来否定原来的结论。我今天应该向全国人民来承诺，我一定会从这件事情吸取足够的教训，完善和重申已经定的法规。也就是说，绝对不能允许学生和未成年的儿童进行危险、生命危险的劳动。如果因此而导致生命的损失，一定会把县长、乡长、镇长立即撤职，并且追究他的刑事责任。对于省长，也应该给予行政处分。我们一定要立这个法。国务院一定会实现他对人民的承诺。谢谢。台湾中国时报王硕忠。我们都知道98年哦，开始大家对驻总理的记者会哦都有很大的期望。那台湾方面哦也是一样的啊、哦。那今年哦，大陆的在一个新的世纪中，把统一还是列入三大任务、哦。但是现在两岸关系还是陷入僵持状态啊、哦。那我不知道驻总理在有没有想过采取一些比较不一样的具体的方式哦来化解两岸的僵持，比如说在不提出任何的先决条件下推动三通，啊，那或者是说比今年去年下半年前副总理提出的新三聚，就大陆与台湾同属一个中国，这样子更就是更有弹性的方式来解释一个中国，来加速两岸化解僵局。谢谢。关于台湾问题的解决，中国的所有领导人的讲话都是明确的、一致的，也就是根据一国两制的原则和江泽民主席的8点声明来办事。现在的关键的问题就是不是承认一个中国的原则。如果不是一个中国，有什么可以谈呢？如果承认一个中国，什么问题都可以谈。关于三通的问题，我们从1979年以来进行了最大的努力来促进三通的实现。我们的原则从来都很明确，那就是一国两制，直接双向互惠互利。我们希望台湾的当局回到一个中国的立场上面来，那么什么问题都可以谈。如果不承认一个中国，甚至不承认自己是中国人，那怎么谈呢？谢谢。尊敬的朱总理您好，我是韩国中央日报的刘尚哲。3月5号您发表了十五计划纲要，当2005年中国人民完成十五计划的那年，你认为你会在哪儿？还是在总理的位置上，或者是在学校呢，或者是那个退休在家呢？您认为到多大年龄时，人就不再适合担任公职呢？谢谢。我想最近我确实看到一些新闻媒介特别是这个英国的《金融时报》说朱镕基已经老了，也就是说不中用了。也有香港报纸说可能这一次朱镕基的政府工作报告
是他最后一次的报告啦。我想他们也说得对，我是老了，比你们在座的人老得多啊。我目前只能说的就是说我的任期是到2003年，我现在来谈论今后的人事的变动，谁来当总理，这个问题太早了。我可以告诉大家的呢，就明年的政府工作报告还是由我来做，后年的政府工作报告还是我来做，因此明年的记者招待会还是由我主持，你们今天没有提问题提够的，明年再来。至于我什么时候退休，退休以后干什么，那么我可以说我在1998年的时候我就讲了，我将勇往直前，义无反顾，鞠躬尽瘁，死而后已。我现在还是这样做。不过请大家不要误会啊，死而后已不是说我要是不死就老的赖在这个总理位置上，那不是这个意思啊。我只是说只要我活着还有一口气，我就要为人民鞠躬尽瘁，死而后已。谢谢。总理先生你好，我是法国欧洲时报的记者刘畅。我还想问一个的问题，还是在那个金融秩序整顿这方面的问题。大家知道去年的秋天中国的基金发生了很大的问题，后来经过严格的整顿得到了加强了监管。那么我想请问下一步在今后5年当中，那个证券的监管重点在什么地方，是上市公司、证券公司还是交易秩序？谢谢。从今年开始，中国的证券市场的任务，或者说中国证监会的任务，就是要加强监管，通过法治规范的办法来实行公正、公平、公开。当然它的监管的重点是上市公司和投资基金，这是一个长期的任务，但是今年要取得突出的或者说比较显著的成绩，应该。谢谢。总理你好，我是中央人民广播电台的记者，我想问一个有关中国农业的问题。税费改革被称为是继中国土地改革和家庭承包经营之后第三次农村革命，毫无疑问它将从根本上减轻农民的负担，但是从目前的试点情况来看，也有人担心这种改革会导致一些新的问题，比如乡镇面临财政困难，农村教育经费短缺，请问国家将采取哪些措施来解决这些问题？谢谢。你讲得很对，农村的废税改革是一次很大的革命，我们绝不低估它的重要性、复杂性和艰巨性。我们目前从农民的手里收取300亿的农业税，600亿的乡统筹村提留，再加上乱收费，恐怕我们从农民那里一年要拿掉它1200亿，甚至于还要更多。那么我们这一次的废税改革呢，就是要把我们现在收取的300亿的农业税把它提高到500亿，
提高8.4%，提高到8.4%，原来是5%，也就是从300亿加到500亿，把其他的那个相统筹称提留的600亿和乱收费一律减掉，那么这个缺口当然很大。那么中央财政会拉出200亿到300亿来补贴给农村各个困难的省市，但是那么这个缺口还是很大的，而这些收费主要是用在农村的教育，因此如果不对农村的教育制度进行改革，那个这个钱是不够的。但是我们有决心，一方面要减轻农民的负担，一方面要保证农村义务教育的需要，这是坚定不移的。我们将首先在安徽省进行试点，然后再在全国推广，这对我们国务院讲起来是一次非常重大的任务。但是这个改革如果得到成功，那我们农业的基础就稳固了，农民就稳定了，我们的国民经济的发展就有了更好的基础。 Thank you. 路透社。 Thank you. From Reuters. Premier Zhou, I noticed in your work report you included several elements of Jiang Zemin's theories, including the three represents and rule by virtue. Since you're famous for very plain, easy to understand language, can you explain to us what the three represents means to the man in the street, and also what rule by virtue means as you plan to practice it? 我想江泽民主席提出的三个代表的思想，以德治国的理念，都是对马克思主义理论的发展。那么也不是他一个人的意见，我们中央在这个问题上面的意见是完全一致的。但是你要我在这个地方来阐明这个思想，我想这不是时候，也许我们需要开一次国际研讨会。谢谢。好，最后两个问题啊。朱总理你好，我是澳门日报记者张玉书。澳门回归一年多来啊，这个各方面的工作都取得了较大的进展，这个开局很好。但是随着海峡两岸这个关系的改善和变化，以及中国和这个中国台北相继加入 WTO 以后，这个澳门在经济上的这个地位和作用啊，会发生什么变化？澳门的这个发展前景会怎么样？这是澳门呢，这很多人都关心的一个热点问题，想能不能请总理啊谈一点看法和意见？谢谢。澳门的地域较小，经济的规模不大，但是它高度的开放。在中国大陆和台湾地区的经济的联系之间发挥了很大的作用。我相信在中国加入 WTO 和台湾地区随后也加入 WTO 以后，澳门更能够发挥它的优势来加强这一种联系纽带的作用，使它的经济发展得更快更好。谢谢。总理你好，我是中国日报社记者。今天是315维权日，我想问一个有关这方面的问题。近年来有关假币还有棉花粮食掺假事件时有发生，全国人民对此反应强烈。请问总理，就是国务院在打击遏制这些假冒伪劣产品，保护消费者权益，同时增强中国产品在国际市场的声誉和竞争能力方面，将采取哪些长久有效的措施？谢谢。随着
中国的社会主义市场经济的发展，市场的欺诈行为、假冒伪劣、坑蒙拐骗，没有拐吧啊，坑蒙诈骗啊，层出不穷。大家可以从焦点访谈和其他的电视里面看到这些情况，反正我看了以后是义愤填膺，晚上睡不着觉。所以在现在我们政府的职能，我刚才就要讲啊，就是要转变为代表国家来对市场进行监督、查处、保护消费者和人民的利益。在这一方面，我们的工作还需要大大的加强。因此我们除了要加强市场监管的法律立法以外，我们还要加强执法队伍的素质、它的地位和它的作用，来进一步的加强市场的监管。我刚才已经说过了，我们将把国家工商管理总局升格为总局，也就是正部级的单位，加强这个队伍对市场的监管。我们还有技术产品技术质量监督局，有进出口检验检疫局，还有医药卫生的检验局等等，这些单位都应该加强他们的市场监管的作用。我们今年准备召开一次全国性的大会来加强这一项工作，当然不是搞运动了，但是开头总得有点声势啊，然后把它变成一个持久的执法的工作。谢谢。好，总理，欢迎一位外国记者再提一个问题。妇女优先。我是亚太金融新闻社。You mentioned earlier that there was going to be reform of the taxation system in the countryside, but there would still be a shortfall in the amount of money that would be available, and that this would require reform of the educational system in rural areas. So if there's actually less money, how are you going to reform the educational system to give the very people who need education a chance to have the education that everyone else is getting in urban areas? Thank you. 提得很好。我们得一定要实施我们已经预定的保证农村的义务教育的目标，钱不够就加钱，而且应该把这个钱用得更加有效，也就是说还应该进行教育改革。明年的记者招待会，我可能会对你这个问题回答得更加具体一点。谢谢。好，记者招待会到此结束，谢谢朱总理，谢谢各位。我再讲一句话，就是今天我很感谢有这么多的中外记者来参加这个记者招待会，但是我也很抱歉，发言的人的机会很少，特别是外国记者的发言机会太少。我希望明年你们再来，而且希望你们好运气能够更多的发言。谢谢。朱镕基答记者问，收录朱镕基同志在担任国务院副总理、总理期间回答中外记者提问和在境外发表的部分演讲，2009年8月由人民出版社出版发行，至今已销售150多万册。2010年8月由韩国范友社出版发行韩文版，2010年9月由台湾经济日报社出版发行繁体字版，2011年4月由英国牛津大学出版社出版发行英文版，并在伦敦、
举行了首发式。朱镕基讲话实录四卷平装本精装本，收录1991年4月至2003年3月朱镕基同志在担任国务院副总理总理期间的讲话、谈话、批语、信件。2011年9月由人民出版社出版发行，至今已销售130多万套。2012年9月由岳麓书社出版发行线装本，四函16册。2012年12月由香港三联书店出版发行繁体字版。2013年9月由美国布鲁金斯学会出版发行朱镕基讲话实录英文版第一卷，并在纽约举行了首发式。2015年1月由美国布鲁金斯学会出版发行朱镕基讲话实录英文版第二卷，并在华盛顿举行出版座谈会。朱镕基上海讲话实录平装本精装本，收录朱镕基同志自1987年12月至1991年4月在上海市工作主政期间的重要讲话、谈话、信件、批语等106篇，并配有珍贵照片和手记影印件。2013年8月由人民出版社和上海人民出版社出版发行，至今已销售100多万册。2013年8月由香港三联书店出版发行繁体字版。2014年8月由上海人民出版社出版发行线装本，一函5册。朱镕基答记者问，朱镕基讲话实录，朱镕基上海讲话实录3套书，从各个方面详实记录了朱镕基同志领导中国经济改革和发展的历程，其中很多思想和观点是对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理论体系的丰富和发展。书籍出版后均成为畅销书。朱镕基同志捐赠所有版税收入近4000万元，成立时事助学基金会。朱镕基答记者问精装本附赠的影音光盘，收录朱镕基同志自1998年3月担任国务院总理后，先后在9届全国人大会议5次记者招待会上回答中外记者提问的实况录像。2016年由人民出版社出版发行。